每一个产品类别的销货总额百分比，没事，刚刚也用到过，所以每一个这个产品类别，好类别，所以再来我们可以把部门名称拉掉，所以这个部分的话，你可以把部门名称把它移掉，那剩下来就是我们各个那个分类的名称哈。那目前大家看到它是技术了哈，不过我们如果它这边是要总额了，所以总额百分比，所以其实一样，再把它改回就是加总，OK 好加总。然后，但是它要呈现的并不是说那个数字，而是说它百分比。所以百分比我们刚刚有讲过，就是说呢，你可以一样点击这个箭头然后值的栏位设定，把它改成什么呢？这边一样改成叫总和，有没有？这边有总和百分比，OK，然后按确定之后的话，让呈现出来的话呢，就不会是这个我们的这个金额是。这个总计的金额，而是百分占的百分比，所以这一家公司这个主要的产品，85%是主机板，OK 那再来的话呢，问题八每一个年度跟月份的销售总额，在这边的话要把什么栏位要换一下月份，所以呢，第一个我们先把列标签，也许呢就把它拿月份来分析。每个月份，然后每个年度的话呢，年度部分的话，我们就把那个年度部分呢拉到这个蓝标签，OK，那当然的话，这个地方底下的是要业绩，而不是这个总计百分比，所以再把刚刚总计百分比改回来，把它改成这个一般，OK，恢复成一般，然后最后一样是做加总，把这个每个月份对应到的年度。的这个业绩分别显示出来，那再来的话呢，他是希望什么？帮我们把什么？把月份做群组，其实就是季了其实三个月为一季，所以呢，如果我要每3个月为一季的话，那其实之前也用过。第一个先确定，如果你要做群组，一定要是数字。那数字的话，我前面讲过的技巧，就是说你的那个数字一定要靠右对齐，如果你这个数字靠左对齐。一定无法群组，所以之前有同学问我说：“为什么？”我一看，我其实我会先看什么？看那个对齐，看它对齐就靠左，那一定是没有办法完成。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判断，说你那个资料里面到底是放的是文字还是数字的一个简单的判断方法。我说这如果有这个经验的话，以后你就比较不会犯错。那做法很简单，一样，直接在这个区域按右键那个群组嘛，对哈。那群组的话，就是一的啊，间距值的话，我们就把它改为三就好，每3个月为一季，这样的话按确定，那你会发现一二三就在一起，四五六就在一起，有没有？7、8、9，然后10到12，这样就帮我把每一季的资料做群组。当然呢，如果你不用群组的话，或者你可能群组做不出来啊，或者另外的方法啊，所以你增加一栏就好了，那一栏的话叫季。那你怎么判断？反正很多方法嘛，比如说你月份，1到3月就第一季，有没有？然后4到6月就第二季，那怎么做？也许你就把公式弄出来，你有多一个季，有一个季你就不用群组了，可不可以？也是可以啊，没有问题啊。结果能不能做出来？也是可以做出来。所以有的时候某一些方法这条路走不通你可以换一条路走走看嘛，说不定就走出来了。OK，那有时候说真的常常会有一些那个鬼打墙的状态嘛，对，有时候明明你会的，但是你明明怎么却怎么做不出来？那我的习惯是没关系，我换一条路走就好了，不然一直执着在那个地方上面常常可能就会很浪费时间。OK，所以换个方式，反正做得出来就好了也就是其实这些功能都有很多种方法。那再来第10个问题就是列出每一个部门。每一个业务人员，每一个客户所以会有三个阶层。那三个阶层，我们还是先把资料先恢复。所以第一个把这个年度拉掉，月份拉掉，然后呢再什么？跟着应该是月份先所以月份，每一个对。OK，刚刚有一点接受不了
然后每一个部门每个业务，所以我们就是先每个部门，所以先部门名称 OK 好，每一个员工每一个那个业务员的员工姓名，再来的话呢，每一个客户，所以客户名称，这边有客户名，客户有客户名称 OK 好，那这样的话呢，就可以一层、两层、三层。那有没有每一季啊？没有每一季，我这个讲义上面多一个月份，月份应该可以拿掉哈。那甚至如果说你要在统计什么，季啦，或者是年度的话，你可以再把它放在年这个蓝标签，可以再分别每一个年度的它的业绩的状况哈。OK， 那这个是问题十的部分。那问题十一的话哈，它就是要什么？列出那个2009年的 Top Sale 的这个排行榜 OK Top Sale 的排行榜。那我们当然第一个了就必须什么把部门拿掉了，然后呢把什么把客户拿掉。那年度我是建议你干脆把它放在哪里，干脆把它放到报表筛选这边那再来的话呢，我们就可以了，针对哪一个年度，就是2009年，有没有按确定，这个2009年的。那 top sale 的话呢，当然就是要排序，所以应该是从高的到低的，所以 Z 到 A 排序一下你可以看到2009年这一年度的话我们的这个员工排名是由高到低的话，就是分别是这样，我们都可以知道说哪些业务人员的业绩是结果如何 OK。 然后最后一个问题只列出这 Top Sale 的排行榜，这个好像感觉跟第十一是一样的了OK， 这是多一个总计，好像没有特别意思 OK 好。那或许就是也许如果说你只要列入前三名假设吧，问题只是列入前三名，那如果列入前三名的话，我们最后可以怎么样，可以把那个什么这边可以做一个筛选吧那筛选部分的话，你就是筛选部分的话，我们有一个前十项，那把这个十改成三就好了 OK 然后按确定你会发现留下来的话就前三名，对吧？看你要留几名嘛就留几名。其实这个刚刚也有用过，所以还蛮好用的。如果你懂得用这个方法，很快可以抓出你最重要的客群在哪里，或者最重要的客户啦，或者最想要看到的这个资料结果，那可以马上呢就呈现出来OK， 所以这个范例主要是根据几个问题利用那个枢纽分析表告诉我们答案。OK， 那这样也就是说，如果你不想要用那个很复杂的程式来解决问题的话，那其实枢纽分析表有时候真的是还蛮方便的。OK， 那请各位试试看把这个刚刚讲的部分分别把它完成